这绝对是 A 5牌最近打得最认真的一把比赛，因为这局他们撞车了 S 组强队老干爹大王。好家伙，本以为是一局普通的排位赛，不料直接变成了 KPL 训练赛。刚进入 BP 阶段，看到对面是夏侯惇打野，未央哥就已经意识到撞车了。我操，这一看就打劫，现在不然谁外夏侯惇打野了？你不要真太过了吧？真撞车了，杭州老干爹大王。进入对局，作为 KPL 顶级射手，一诺在线上就展现出了强大的对线能力，一级就和旋转哥决一火拼，成功拿下一旋。打不过我。时间来到三分钟，一诺对敌方赤甲有了想法，不料站位太靠前被太乙舔到，敌方跟上输出，一诺只能当场以恨侠补。紧接着下主给了河道视野，一诺开始准备压塔，不料敌方两人从红区杀出来。一诺再想走也为时已晚。你不想交闪？交闪也死了。几波针对后局势陷入逆风，一诺只能清线拖发育。时间来到七分钟，中路这波一诺展示了16岁才有的反应。小洛狂铁二闪被一诺闪现躲掉，可是长生就没这么幸运了，有闪现没反应过来，瞬间变脸盒饭。10分钟关键节点，看到敌方开暴君准备争夺一番，不料从侧面杀出来的狂铁一套技能差点把一诺带走，好在长生及时把小洛拉进幻境救了一诺。不过对于一诺来说，这真是一个恐怖游戏，本以为中路团战勉强逃过一劫，不料在蓝区又被火舞送回泉水老家。敌方知道一诺红 buff 刷新时间，已经算准一诺肯定会拿红，开奔狼强冲，一诺被孙膑大招减速沉默，随即开始反打。小洛狂铁眼里只有一诺，还好未央哥及时拆火，一诺又活了下来。时间来到14分钟，红区爆发团战，一诺的位置本以为是必死，不料火舞的操作让一诺都惊掉下来。这火舞一诺刚逃过一劫，顺着兵线本想压二塔，浑然不知危险即将来临。下一秒火舞从草丛中杀出来，配合夏侯惇再次带走一诺。一诺直言高兴得太早了，完了，我操，高兴早了，放松警惕。几波团战打完，落后的经济已经追了回来。来到最后一波，蓝区爆发团战，一诺复活后赶来支援，开启逐日敌方前排根本吃不消。一诺配合队友成功打了波林换三。敌方只剩下两人，根本无力防守。16分钟一波平推拿下比赛胜利。加罗，你再好好说。